朋友们，大家好，跟大家欣赏一件青花花鸟的筒屏。这件青花花鸟的筒屏呢，它的知识点呀很特殊。首先呢，它的年份呢定义为顺治时期的。但是它这个顺治时期啊，这种鸟呢，大家平时啊看网络专家也好，书本也好，电视节目也好，关于它的这个鸟的状态描述啊，顺治时期的鸟一般都是回头状。关于这个鸟的状态呢，在明末清初的时期，大概其分为几个阶段。咱们说，在明末万历时期呢，这个明王朝接近尾声。万历时期啊，瓷器上面的鸟一般什么状态呢？着急、仓皇向前飞、逃跑的状态，好像知道这个什么事情要发生了，就跟明王朝灭亡了一样。然后呢，在这个天启崇祯时期啊，这个鸟呢呈上下翻飞无序的状态。为什么是这个状态呢？到天启崇祯时期，好像这个社会的病态已经形成了，没法逃避了，就知道结果一样。比如说咱们考试，反正我知道这次考的不行，爱咋咋地吧。这个鸟的状态呢，上下翻飞，就是这个状态。到这个顺治时期呢，清王朝刚刚建立，这个鸟啊，状态什么样呢？有的坐落在这个树枝上边，有的呢回头，好像是回光返照。再回望一下大明朝，就是这个状态。等到康熙时期，社会稳定，经济繁荣，康乾盛世，这个鸟呢，基本上都是大肥鸟啊，养尊处优的状态。这是在明末清初时期几种鸟的状态。我们这样筒屏啊，定义为顺治时期，但是这个鸟呢都不回头，它也可以说是一个特殊的案例。所以说呢，我们在学习瓷器、玩瓷器的时候，不要死记硬背，它也可能是顺治跟康熙衔接处啊这个年份的，非常开门的一件青花筒屏。这种东西啊，大家在收藏的时候，市面上这种清早期的东西仿品非常多。它是一个残器啊，大家看它这个口部，这口部呢原始有点小磕皮儿，这儿有一个线，到这个状态。原始呢，它这个地方给修上了，我给它刮开了。像这个地方啊，它就是没有釉啊，上釉没上。当时的时候不是说后天的瑕疵，瑕疵这很小，当做标本非常不错。这种东西传统完整器价格是很贵的。然后我们看它的底胎，这个底胎落胎处，大家看啊，我这没有清理，非常的坚硬细腻。传统撒开门，青花发色呢也非常漂亮。大家看这个鸟的状态，跟当时社会的形态是挂钩联系在一起的，非常漂亮的一件。